day. My heart is full of butterflies. There's no disguise in how I feel whenever I'm with you. I've waited till the moment's right to look into those starry eyes and say the words that I'm thinking all the time. Oh, I do, I do, I do.杨天怡，就是我一辈子要守护的人。之前我可能是你，你不属于我，但是我会努力让你相信属于我是你的最佳选择。谢谢你出现在我的生命中，让我学会了很多事情，也磨合了很多想法。因为有你，在一起的一千多个日子里，我好快乐，很满足。当我怀疑自己的时候，你总是能给我鼓励，给我信心。当我难过的时候，你总是能安慰我，让我安心，教会我如何让生活充满仪式感。谢谢你愿意接受我，我会好好爱你，成为你最爱的男人，也会用我的下半辈子好好的呵护你，照顾你，直到永远。想起来我们十年前在大学相遇的时刻，再到现在我们两个人站在这里，想想还是真的觉得不可思议。我们没有什么一见钟情的浪漫故事，我们两个也不是十分相似的人，但是在这个1007天的相处过程中，我们越来越了解彼此，同时也越来越欣赏我们的互补之处。在你身上我看到了踏实和坚定，我不是一个很轻易就可以建立信任和安全感的人，但是在你身边我会觉得很安心，同时也可以很自在的做我自己。我们可以随意的改编歌词，乱对唱歌曲，也可以在新北市的耶诞城街上跳个华尔兹，还可以一起跑遍台北的大街小巷。原本结婚不在我近期的人生规划中，但是因为你让我思考这件事情，如果可以一起跟你生活的每一天都那么开心，似乎是一件很幸福的事情。而今天就是这一天，未来每天都能像今天一样爱彼此。承认我爱你。与他同甘共苦，成为他唯一也是最忠实的配偶。我愿意，我愿意。好，感谢你努力成为这个家的支柱，让我们能念好的学校，过好的生活。妈，感谢你从小到大的照顾，也花了很多心思，给了我们很多的爱。感谢你们这20年来的照顾与栽培，不管未来发生什么事，
你们要记得，我永远爱你们。从小让我在一个很温暖的家庭长大，原本以为这样的环境是理所当然的，长大后才发现这是你们辛苦经营这个家，才让我这样的环境成长。光是我一个月的时候，你就想象以后我嫁人，你已经开始舍不得。但是今天你不用担心，因为我永远都会是你的女儿。爸妈，谢谢你们，我爱你们。